然后再讲一次，因为很重要的话要讲两次。你最后那一句讲三次。当我碰到你的皮肤的时候，我觉得就像有电流一样穿过你全身，好像我处在哎，拜托你穿衣服都没有用感情，这样很像在穿寿衣耶。我觉得。啊，两位握个手，握个手，哎，还真蛮有感觉，好幸福哦！来，先坐，两个一起坐，来，就坐那边好了，一起坐，坐这边，摆帅 pose， 对，啊，对着他，一直对着他看着，对，好吧，对，就这样 ，hold 住 ，OK， 来喽，就会这样动得掉吗？来喽，动得掉，你假假当剑，我是想说换一个口味，哇，好紧张呢，对啊。神秘天使来了，有吃过西餐吗？没有，没吃过西餐哦。因为我不会讲英文。我也把拿下大鸡啊！哦，一起来欢迎六号出场。来，你可以验货了。可以转过去吗？对，这边可以，请转。一块钱硬币是白的吗？啊，不是，我想说越长大会越褪色一点呐。没有啊，气球越缺越大越淡色。他会讲国语呢。会啊。我会啊。你会哦？他很会唱歌嘞。互动一下，互动。哎呀，小时候毛很多，现在毛怎么不见呐？没有，我手上还有很多毛。手上长到胡子了。他这个地心引力慢慢吸到下面。还有这一招。来，两位互动一下，互动一下。又我没有办法动。他在台湾没有女朋友啦，他叫杜丽。单身啊？你单身哦？对啊。我们可以认识一下，自我介绍一下 ，introduce yourself。哎，你好，我叫做杜丽。杜丽啊，你妹妹叫杜兰哦。啊，没有，我妹妹叫做杜琪。哦，杜琪哦。对。哎呦，幽默，很能接嘞。杜琪，再以后跟我出来主持庙会，不能冒喜啊，对啦，比赛。问一下人家有什么兴趣啊？啊，对啊，你有空的时候喜欢做什么？哎，打棒球啊。那我跟你说，我也很喜欢打棒球啊。有时间我们可以一起出来打，要不要？是啊，对啊，但是我怕停电，我找不到你啊。啊，没关系，我家还有手电灯啊。手电筒。对，还有一个 flashlight， 不要紧张。正好啦，因为其实杜丽会唱歌。哦，真的吗？来一首情歌，短一点。是哟。来一首这样的。他很会唱。情歌哦 ，You Are So Ugly 那一首还不错。You Are 啊，这个是 You Are So Beautiful。反正英语听无嘛，你就是。You are so beautiful. 我听有啦。To me, can't you see? You're everything I hope for, and you're everything I need.身体倒是挺老实的啊，真的是。他嘴巴倒不要，你讨厌。两位，我跟你讲哦，我们给你们一个互动是，好，早晨醒过来，两位是情侣了，耳语，然后还会互吃，互吃什么？我呼吸而已，讲快一点，互吃吐司。吓我一跳。阿姐，你就笑成这样。哎，我不知道你声音这么像那个叫什么鸟啊？那个 Treaty 那个办公室。Angry Bird， 来，两位，好吧，你要咬住，你咬住，咬去给他叼住之后，你对他讲那一段话。对，
叼住要讲话很难呢。不不，妈妈说嘴巴有东西不能讲话。不是黑啦，他叼住给你，你咬住，咬住他才开始讲。然后讲完之后，两个人互相把它吃掉。讲完两个人吃，讲完之后开始吃，你要吃到有巧克力口味为止。哇，对对对，预备，开始。我知道你和我吃哦，叼过来，叼过来，叼过来。哦，好巧克力。好巧点，你跟土耳其人好像哦，要给不给的，要给不给的，美女，你就像这片吐司，我想一口一口把你吃掉。哇！可以一口一口来，开始吃了，开始，开始吧，两个，往前往前，哇！靠近靠近，快吃完了，还没吃完呢、啊，还没，那吃到巧克力口味，哎，我真白呢，你眼睛你还倒加一半，掌声鼓励，好幸福啊 ，OK 了，完成了完成，对，好开心，辛苦你了，辛苦你，真的开心，通告费不好赚哦，怎么了？现在辛苦他，只辛苦我啊，双方面都开心了，可以了，对对对，你情我愿了，其实台湾女孩子很棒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个性很好，不会吵架，对对对，对呀对呀，你有教过台湾女孩子？有，之前有教过，现在我是单身，所以刚刚好哦，对，你也有机会，你也有机会哦。可以认识一个很好的黑人，阿啾，露露，吓我一跳，比露露，他指错人了是不是？哎，他真的，你有机会，你有机会，今天像雪碧红掐灯一百。好了，再次谢谢杜丽。来，这边，您是获胜的，您不是淘汰的，恭喜恭喜！也希望你们这个真正能够找到好的男生，好吧？好，那你们都可以留电话。但是仅止于这一区哦，对，这边不行，这边不准留了，对，好吧，再看一眼你们遗憾的这个对象，哦，首先除了三号之外，你们都觉得遗憾，对不对？对，三号谢谢大佬，谢谢三号遗憾，是了是了是了，好吧，再次谢谢他们，明天同城继续回到的。本节目由网络女装品牌 OB 严选独家冠名播出，女性体重骗车虾。有怎么会这么黏呢？49，王丽人也是49，他们两个一站你就知道谁说谎。小米12，五十米白青，那你改成82吧。当站上体重计，谎言不攻自破。何宇文小姐55，好来，你站骗了。欢迎一个礼拜没有。周一至周五晚上9点，三立都会台综艺大热门。